这一定是我见到过最牛逼的一次暴雪露营了。当拉克得知一场巨大的暴风雪即将席卷西伯利亚深山时，他终于带着查理找到了他曾斥巨资在这里打造的超级安全屋。在山林迷失方向的他，感觉身体已经快要失温了。他现在要将壁炉点燃，让身体先暖和起来。这个小屋经过特殊的改造，所有的墙体中间都夹着保温层，只要壁炉一直燃烧，就算外面零下50度，小屋内也能温暖如春。如果让你在这里生存1个月，只能带一个人，你会带谁呢？大胆的把他圈出来，我看看谁带的人最厉害。现在的雪在慢慢的变大，为了进出更加安全，拉克将台阶上的积雪清理干净。进屋后，他顺手也把屋里面的雪扫了出去，然后将大块的柴火放在壁炉旁。紧接着，他将背包里的食物放进了窗户的夹层处，这样不仅能防止棕熊偷走，而且还能让食物不会坏掉。因为现在的小屋已经开始暖和起来了。给查理补充完能量之后，他就穿上了保暖装备走了出去。他非常享受此刻的生活，没人打扰，也没有烦恼。不过外面的气温已经接近零下30度，玩了一会儿的他们就回到了小屋。小屋内壁炉在熊熊的燃烧，给屋里持续提供着热量。屋里现在是30度的气温，在听着外面风雪呼啸的声音，竟然让拉克放松的睡着了。当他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风雪还在持续。他给壁炉里添加了一块柴火后，看了一眼温度，外面已经达到了零下70度。不过小屋内还是非常温暖，拉克也要给自己的身体补充一些能量。不过他现在想到了一个更重要的事情，这个小屋是他在西部森林深处花重金打造的超级安全基地。他希望小屋可以救助那些被困在雪山深处的人。这里不仅只有可以取暖的房间，还有工具房和材料间。担心风雪会将这些房间掩埋，他开始对所有的功能房间进行清理。这间空中小屋是他5年前打造的，不过现在看来已经过于简陋了。拉克不知道这场风雪能持续多久，虽然处在暴雪的中心，但他并没有感觉到害怕，反而还有一些享受。夜幕降临，拉克也开始准备今天的晚餐。当牛排碰撞到高温的黄油时，肉质被煎炸到直接收紧，而肉香味也被激发了起来。今天的配菜他选择的是奶油蘑菇。当晚餐准备好之后，他也将查理的晚餐放入碗中。当一口热乎的还带着美味汁水的牛肉进入拉克的口中时，他整个身体和心灵都得到了极大的满足感。饭后，他打开门看着天空的雪花，他想起了10年前和朋友们一起露营时的生活。现在的他已经步入中年，但是今天的那种感觉依然还在。拉克再次给壁炉添加了柴火，回想着10年前的场景，他认为今天自己还是那个勇敢的大男孩，带着美好的回忆，慢慢的他就放松的睡着了。